你先告诉我什么问题？抖动异响，各种抖动异响。来，大招。就这车都赶上跑车了，这不？好 ，OK， 你来，这边的正时链条不行了，听着哗啦哗啦响了没有？啊，听了。消音器漏了，听到了没有？啊，这是2大问题哈。这个你上车了之后就能发现毛病了，那就不用试呗。我这个车倒车之后就噔噔噔噔噔噔噔就那样响。我上车试一下。你好，哎，这我老大。哎呦，来。不就这感觉吗？对。好了 ，OK 了，不用试了。能秒不哥？能秒，必须秒。啥问题哥？分动箱出问题了。分动箱啊？对，把分动箱的油换一下，换成改进版的油就搞定了。先拿别的油先投完之后去跑完之后回来再放掉，跑3遍以后换成加上专用的油就好了。要不然你得扒这个分动箱，你扒这分动箱得4000多。你按照我的方法去做，大几百块钱搞定了。